就相当于我蹭你一顿婚礼的酒席，然后我给你安排一辆头车，婚礼头车，你觉得行不行？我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。不是这样，就是因为我看你不是刚从那个婚纱店出来吗？然后完了，而且你媳妇呢？我媳妇在里面试婚纱。哦，试婚纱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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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就是我们算是一个街头采访，你结婚的时候能不能邀请我去？然后我们这个就是比较真实的，吃席没问题啊，关键是能找个什么的车吗？这样，我可以承诺你，我给你找一个不低于宾利的档次的头车。哦。然后我也可以给你去当婚车司机，就等一下去试车，我就谢谢谢谢，一直关注你啊，一直关注啊，就你看这些都是粉丝，我不会骗你对吧？我一下没想起来，没事没事，就反正就是我给你当婚车司机，然后我给你找一个不低于宾利档次，你请我吃个席就行啊，这可以可以，这可以啊，那行行那这样，那咱们加个联系方式吧。啊行。好 ，OK， 你把炸婚车的那个位置发给我就行。好，等下微信发给你。好嘞，好嘞，兄弟，谢谢，感谢。前方经过南京江西州长江大桥。反正天也没亮。早上6:48，现在我们到了安徽，这个是宿州的灵璧县。完了，现在我们到这个扎婚车的地方，离新郎家还有一段路，反正待会儿都是据说都是土路啊什么的。我真的困飞了，待会儿看看新郎看到这玩意儿以后会有什么反应。右转，对，这边拱门踢球，对。哎，这也流行拱门啊，浪漫呀，浪漫呀！哎呦喂，这一路的气氛真棒啊！户外的，这户外的，这很洋气啊！这是干嘛的呀？这是很洋气，这个是走婚礼的那个，这应该吃饭的。哦，这是吃饭的。嗯，走，哦，这有舞台，这舞台。新郎整理着装，准备出发接新娘啦。马家哥辛苦了，早上。没有，不会不会。起得很早吧？我还行，没睡。你们这个河，它是这边的一个风俗，它里面一般放的是啥？就是那种糕。步步高升是这个啊。到新娘家了，可能更快乐，只要人太多了根本挤不进去，做什么都可以。大家知道这是什么习俗吗？就是爱你爱着你，有悲有喜，有你讲过了讲过了，我要讲过了啊，拿钱去放心吧。结婚得开心点，到徽州看，走吧。啊，慢点了。娘家人偷偷抹眼泪。这个新娘做副驾是咱这儿习俗，对，跟我们那边习俗。哦，跟我们那还其实挺不一样的。对，我们那都是两个人坐后座。嗯。错了，哎呦，来来来，快快快，你看。兄弟们，终于要开席了。哥们儿，接完亲了，现在接下来是我们的重头戏——大席。闻着是真香，真香。哦，这边上菜了。哇，完了以后。你知道农村的这个氛围啊，你看这边做菜啊，然后乌烟一排凉菜都摆好了，然后里面你看流动宴会厅，你见过吗？吃饭吃饭吃饭，他直接吃饭。哦，对了，兄弟们，以后你们有大哥记得告我评论区。